可这才是真正的生活。哎呀，我在打我下冰雹了！哎呀，下冰雹了！我说什么东西砸我了？这么大一个！下冰雹了！我操，这砸的我脑袋疼啊！我靠！这才是真正的生活啊！很肉了，我靠！大的雨啊！现在雨小了不少了。我忠实的 Blues，Come on Blues！ 不是吧？你们在罚站吗？这几只傻子鸡还在外面淋雨。回家回家，往那走，往前。这里还有几只鸡在下面躲雨的。这个雨应该差不多也要停了。那边的话云已经飘走了，问题应该也不大。这种少数几只在外面的鸡啊，问题也不大，因为它已经做出了这种防御性的动作，就是啥？就是头朝脸朝上，脖子缩拢，然后这样人尖尖的这样停在这。这样这个水就会顺着它的羽毛滑出去，不会把它整个打湿，所以说问题不大。等这个雨停了，它马上就进去了。我操，这漏了个洞啊！先给它暂时性拿根棍子把这个洞给它捅高，让它这个水漏不下来，等雨停了再来修吧。还好还好，兄弟们，这个鸡棚里只是漏了点水进来，大问题没有。吓死我了，这个雨太大了呀！来看一看这个棚怎么样了？把这个给它，你穿。你看这里已经压弯了，这里把水放了。哎，咱晚上弄点啥好吃的呢？就是之前一直冻在冰箱里的肯德基，哈哈，在冰箱里冻了好久了。之前买来冰在冰箱里的。然后哦，还有一个汉堡放微波炉热的。我们简单吃一点，吃完之后呢，还要干一件大事。我们要把这个房间给它收拾一下，刚才漏的雨也一塌糊涂。因为啥？为啥我说要收拾这狗窝呢？因为明天咱富贵姐，咱的榜一要来视察工作，把领导要来检查了，我不得连夜收拾一下吗？汉堡会咬人。这是我摆个鸡腿啊，这个大肉饼就爽了。吃饱啦，兄弟们，接下来就是收拾房间，等待富贵姐的到来。睡之前呢，我们还需要最后再给这些鸡把料给它加上。本来想着昨天晚上收拾的，但是由于后来睡着了，所以说咱现在赶紧的趁富贵姐来之前把这里给它收拾一下。噔噔噔噔，为了迎接富贵姐的到来，铺上了这个沙子，暂时性的铺一下。因为本来的计划呢，是我这一块地方也要给它铺上石板的，但是这个石板呢迟迟没有货源，所以说暂时性的给它铺一下。